市区啊 ，Tapersey 11巷有一块土地啊，等一下我们进去看一下。这块土地呢，离这个海呢只是1公里半啊，这样子嘛。然后我们这边进去啊，就是它的就是要进点这个巷子啊，这样子进去。然后呢，价钱是很合理的啊，而且很便宜的。盖酒店啊，或者是盖这个自己的一个庄园啊，很适合而且地很大好像是2赖多吧，这样子吧好，我们去看一下各位朋友，我现在已经来到这个 Tapersey Tapersey 的进来一个巷子里面那往这边进来，然后这边过去5分钟就到海，那就是这一块地。2赖也就是3000差不多3600平方米2赖的地就是这个，看到吗？现在它卖的价钱呢，已经是比性比价还要便宜多了那么一般这里的地呢，最起码一个单人洼各位朋友，一个单人洼需要5万泰铢以上的不过这里很奇怪。那么它只卖37000多，也就是一个单人洼那么整块的下来呢，它的价钱是3000这个什么500万那么性比价非常的高。那这里呢会有一些破烂的房子，是他们这个地主免费给这些人住的，到时候都要把它铲平的，是这样子那等一下我们去看一下这个地从这边拍，然后拍到进去里面，我们进去看一下各位朋友，就是从那个 Tapersey 的路转进来2分钟嘛，然后就是这一整块的地那么这里过去，然后海就是在这里，各位朋友，然后那个楼的后面，这里过去海呢就是5分钟吧，也就是大概1公里大概1公里这样子。那它这个地呢，就是从这里一直到那边大概电线杆那里就这样子也差不多20米吧宽度大概20米就是这一整块的整块的地呢也就是说它已经是标准的地了，就是不是那种死地不是那种瞎子地。看到这个路吗？这个路就是公路我们叫做公家路也就是那种6米的公家路。所以你买这种地你可以放心它是属于那个红色的地契的而且这个是在帕特亚。刚才我都讲过了，各位朋友，那这里的地的价值是相当于一个单人洼5万到6万。不过这一家他听说他那个孙女就是他们家比较急用钱所以说2赖1也就是3600平方米，平均下来一个单人洼也就是3万多3万7、3万8，也是超出我们想象所以这里进一个酒店或者是一个公寓都没问题，2赖多很大的。那这个破房子呢是属于他的一些亲戚就是随便来盖的，到时候就是这些地方就铲平了就是这样子。然后来我们从侧边那边去看一下这块地那就是这样子一整块的这里看的也许不是那么清楚那就是这里海就是在那边各位那它这边对面还有一些空地，不过这个不是他们家的这里有一个空地那这里如果是盖一个酒店或者是盖一个自己的小庄园或者是开发一个什么一个别墅的开发商这种小型的也不错的。那这边就是2赖嘛，刚才他跟我讲，就是说2赖呢，也就是3600平方米，就是从那里到这里，然后一直也就是刚才我问那个前面那个什么老大姐，她说就是反正这一整块就是他们家的那个这个是属于椭圆形的椭圆形的，然后呢这边后面就是空地。我在地图有查过了，它这个是属于红色的那个什么城市规划，也就是说这个房子它的容积率很高，就是能够盖高楼的这样子就是这一整块的好的呀，那去
就是这一整块的，就是刚才我们从那个前面拍嘛，那这些就是他这个什么这个地主呢会比较善良一点，他会给一些亲朋好友啊没地方住的，就暂时来住在这里，也不收他们什么钱，所以他们就盖一些养猪养鸡呀，一些做一个小房子在这边啊，这样子啊，这一整块的，看到那边墙壁吗？各位，墙壁一整块的到那边围墙啊。然后那个是一个电信公司来租他们的地的，这样子的，就是我的周围这里就对了，各位啊，这里进来，往这边过来呢，一整块空地的，2赖跟1安，2赖跟1安这样子啊，非常大，盖一个那种什么小区的那个什么别墅啊，可以，然后盖那个酒店啊，或者是盖公寓，然后周围也没有什么楼房，而且这个也不挤，就这一整块的，这样子，它位于这个什么 Taipei， 很多朋友应该还不知道是 Taipei 在哪。Taipei 就是靠近这个江天海边这边过来，也就是刚才我指的那个方向了，走过去呢就是大概5分钟啊，所以说从我们这里啊，其实从现在的地呢去那个什么江天海边，也就是5分钟，是这样子啊。所以这个总面积啊，各位来再强调一下，就是总共呢是有2赖1个安，如果是算成我们中文呢，也就是3600平方米啊，这一整块的啊，然后这些房子都要把它拆掉这就是他这个地主当初给这个老百姓来住的所以说他负责帮忙拆掉总价呢就是3500万泰铢现在是目前我看到的这帕特亚，这个算是帕特亚市中心哦帕特亚市中心里面性价比较高的一块地了这一块所以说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这个什么咨询联系我们宝茂团队那么这个带你来这个什么来看这块土地那么这个不错那么这里周围以后应该10年20年应该没得剩吧包括这里刚才那个女的说就是从这里围墙了一整块的这样子，总共就是3600平方米这么大然后地的前面还有个公路公路也就是泰国公路，各位朋友记住是这种6米就是标准的因为6米是泰国法律里面规定是要最小的所以说一整块各位这样子的而且这旁边这些都是你看都是很安静很空静的这块地不错价钱也可以推荐。如果你说不知道要来做什么呢？你只要说资金够你把它买下来2年3年卖出去呢，这个地是不会赔钱的，因为它现在卖的价钱是属于这个什么疫情价，然后呢而且这个价钱还没有讨价还价所以说喜欢的朋友呢，你可以来了解一下这块地推荐因为地很多有的地呢一赖那边呢，中间那边呢靠海边一点呢，一赖就是6000、8000多万1亿了，那这个是2赖而且是靠海边5分钟而已1公里1公里而已，所以说推荐的这个这个在 Taipei 靠近江天5分钟的一块地而且是红色的红色的地这样子的好，各位朋友，我会把那个地图的这个图片放在我的这个 video， 大家也可以看一下，这样子。好了，那么这个各位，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那么宝茂房地产包括地上海，那如果你在泰国要找这个好的土地、好酒店、好公寓、好工厂那么这个包括好土地，那么这个好别墅，那尤其是曼谷帕特亚，那可以联系我们宝茂团队
为您服务啊。好，那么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好。